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九把刀。今天我们来测评一款蓝牙无线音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九把刀。今天我们来测评一款蓝牙无线麦克风。我们来看看具体是什么样子的。打开，这个麦克风只要19.9块，不知道实际使用效果怎么样。我来看一下，挺奢华的。啥也不说了。直接把这个丢开，拿在手里面就是一种像手榴弹。这个机身呢，金属类的，但是拿在手里面那种质感就是不匀称，真的像手榴弹。型号看不出来，注意UW、USB out TF、out。对，然后我们来打开看看效果，使用一下它的效果怎么样啊？开关是什么？回响，音量加上一区下一区。哎，它的开关在哪里啊？我丢，开关在哪里？有说明书吗？长按开关键。哎，开关键在哪里？这。它上面说有一个开关键的，但是没有呀，没有啊。哦，开了，哦，在这边。喂，我目前的感受啊，就是它那个怎么讲呢？我还是等那个连上那个 QQ 软件之后，录完音之后再看吧，再看看这个，再说一下我心里面的一些感受。我看看这个当时买了多少钱，我记得是19.9，20.08。当风光慢慢从爱情离开。我唱不下去了。使用效果的话就这样吧，我感觉不怎么样。所以我不建议大家购买啊，这个真的是便宜没好货。